中共军委副主席张又侠早已成为海外舆论聚焦的风云人物，他的一举一动都引人注目。这次他不是出现在传闻中，而是出现在官方报道中。新华社今天的消息说，张又侠出席了27到28号在北京举行的全军训练场地建设观摩交流活动，这个活动是习近平批准的。新华社今天还把习近平关切的科技摆在头条，人民日报也转发了南方网习近平有关文化强国、民族复兴等讲话图片。习近平对中共未来的设想似乎仍是中南海今后努力的目标。近日，中共军报连续报道，中共军队按照新版训练大纲掀起的战斗实用技能训练热潮。在这个背景下，张又侠现身军方训练场地，非常耐人寻味。张又侠背后站着的，难道还是习近平的影子？难道习近平真的是为开战做准备吗？这里是希望世界要闻透视，我是王潇。张又侠今天在习近平批准的全军训练场地建设观摩交流活动中现身，似乎还在习近平的指挥棒下做事。官媒新华社把习近平关切事放在头条位置，党媒人民日报也转载了南方网制作的习近平讲话图片。在官方报道中，习近平似乎还是过去的那个亲自指挥、亲自部署的形象，但这很可能是假象。吕奥学者李元华认为，一般的人看不懂中共这种操作。回顾历史可知，70年代末中共高层就有一次大的变动。78年开始，当时在台上主政的是华国锋，一直到81年，华国锋都是被架空的，外界其实根本就看不出来。习现在的状态大概就有点那个时代的意思。李元华说，不管媒体怎么去把习举得最高位，但是他有没有权利呢？还是要看之后的这种人事安排。就大家看一看真正四中全会之后，比如说年轻一辈的人是不是顶上来了，是不是他所谓鼓励翻台那些东西再往前推进，这些就是硬性的指标，如果都发生变，就不管他是不是媒体上把它放在第一位，其实这种无关紧要。因为中共现在寻求的是所谓的稳定，就是说习下台之后任何一人上来并没有一个明确的方向。如果把习所有的东西全部推翻，等于就把共产党之前这10几年就所有的东西全推翻，那共产党自己否定自己，这个不是共产党风格。所以目前来讲，可习好像是在国际舆论说他下台这个情况，好像媒体上又给他抬高一下。这个其实共产党本身一直在这么做，就释放一些所谓党的团结、党的稳定，但是这些所谓未必是实际的。李元华指出，其实中共高层一直在演戏，很多官员台上前1分钟还在读发言稿，随后就被中纪委的人给带走了，变成阶下囚了。习近平被削权的传闻也不是空穴来风，因为现在习近平在军中亲自提拔重用的军官几乎全部被拿下，中共历来是谁掌握军权谁就指挥党的。当年为什么华国锋被边缘化，就是因为邓小平手握军权。习近平在军中失势，也就代表着他在党中的失势，只不过现在掌握权力的人不想引起社会的大动荡，从而影响了整个统治集团的利益。现在让习在高处表演，习近平也愿意配合，这说明习近平也没什么气节，非常练权。可能在某种意义上，新的权力者和他也达成了一些交换的条件。外媒同样把习近平看作引领北京的那只手。华尔街日报今天以中国会在压力下改变经济方向吗？习近平已给出答案为标题报道称，习近平明确将制造业作为中国的优先事项，而且未来也将如此。与此同时，川普让美国在工业化的议程，习近平也看在眼里。报道认为，习近平的优先事项正是北美、欧洲和亚洲许多国家对中国电动汽车、太阳能电池板、钢铁等各种产品设立贸易壁垒的原因。
彭博专栏5月27号的文章批评习近平，认为他说一套做一套，嘴上宣扬亚洲大家庭，要携手维护亚洲大家庭的光明前景，但他的行动却讲述着不同的故事。中共利益总是以牺牲邻国利益为代价的。中共总理李强刚刚结束他的东盟之行，李强要求各方把握历史性机遇，丰富三方合作，打造当今时代全球合作发展的典范。中共非常依赖东盟，10多年来，中国一直是东盟最大的贸易伙伴，远远超过美国。然而，中共在南海水域的主权要求激怒了包括文莱、马来西亚、菲律宾和越南等东盟国家。彭博专栏指出，中共经常以家庭纽带作为宣传的噱头。然而，中共在国际关系上总是把自己的利益放在第一位，这就造成了纽带的破裂。北京与美国关系紧张，似乎也是很不理智的行为，这对中共自己造成巨大伤害。路透报道，在川普关税战下，尽管中共大规模注入流动性来帮助制造业，但在5月26号，穆迪对中国的信用评级依然维持负面。野村证券分析师警告说，如果中国对美出口下降 50%， 可能会损失约1600万个就业岗位。中国普通民众对中国经济未来越来越悲观。路透5月27号的报道引述米洛陈在社交媒体上发起一项民意调查，当利率下降时，你会存钱还是消费？在大约5000份回复中，超过 80% 的人选择了储蓄。37岁的米洛陈说，结果一边倒，说明大家很担心。米洛陈来自华南地区一家网际网络公司，他说，我不确定我的公司还能撑多久，所以他也存钱。30岁的自由职业者潘先生，自从1年前丢掉了营销工作后，就不再交纳社会保险。他不信任国家体系，宁愿自己存钱。中国科学院预计，2035年国家体系的养老资金将会耗尽，民生艰难。习近平依然决意和美国硬磕，甚至不惜打仗。张又侠今天在军队训练场地现身，背后似乎就有习近平的影子。2025年2月，中共军方新版军事体育训练大纲正式施行。中国军网解放军报从5月26号开始对中共军队按照新版大纲施训进行连续报道，在开栏的话中直言不讳地说，战场上的较量是从训练场开始的。军报又说，近几个月，全军各部队强化基础体能、战斗体能和实用技能等训练，每一座军营都在训练热潮中，这似乎是真正想开战的节奏啊！习近平看似还是中南海掌握方向盘的人，也许这是北京的一场政治秀，他们要找一个为经济下滑、民不聊生这些后果背锅的。习近平可能正是那个为共产党背锅的人，你觉得呢？请留言告诉我们。这里是希望世界要闻透视，感谢你的陪伴与思考，请订阅分享并打开小铃铛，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，在黑暗中点燃希望。